中午没东西啊，这不能啊，这不能到边路上就是累不行，是吧？这晚上也不能休息，不能。下班这是？啊，下班。一天20个小时呗？2分够，不用累不停。每天不行。2班上12个小时呗，这得。上12个小时啊。这个热还少了，够了吧？1.5度。